上一期的视频是在三月末发布的，后面发生了很多事。但在学校最后的这个四月过得很快，三月底岛上有一个漫画展，我们在展会上搭了一个摄影棚，班级里每个人都排了班次，给参会者免费拍照。这是一次很好的锻炼机会。展会的游戏体验区，我还找到了小时候玩的电子游戏。之后的日子，我们开始打印作品集，我的作品覆盖的领域是最多的，最终评分是94分。而上期发布的自我介绍的视频得了满分100分，我突然发现这是我们 JS 老师唯一一次给我100分。不过这学期我在另外一位 Brody 老师的科目下拿了两个100分。之前拍摄的 MV 最近也做好了，威利导演给我们看了他的工程文件，好复杂。我们简单看一段最终视频，完整版可以在 YouTube 搜索 Cansado de ti。之前准备了很久要在联邦艺术中心展览的我们的作品，在4月18号也开幕了。当天人还挺多的，都是大家的亲朋好友，只可惜我的亲朋好友都不在这里。最后一周的那个周四，我们完成了最后一次的走廊线框作品悬挂。老师问我要了我的作品原文件，他要把他的助理也放进我的作品里，并收藏到我们的工作间。最后一周我们还有一个摄影比赛，那段时间我一直在练习室外闪光灯的使用。比赛那天我的人像作品拍得不错，不过最终没有拿到奖，有些遗憾。但最后一天老师把一份奖学金颁给了我，此项奖金授予为本专业做出重要贡献的学生，奖金为380刀。最后一周我还给音乐表演专业拍了次音乐会，学校付给我100刀，总算是在学校赚到点钱。最后一周的课程都是点评课，点评了自我介绍的视频、 Photoshop 合成的图片和帮助客户进行社交媒体宣传的作业。最后那天和同学们好好道了别，因为我体验过有些人毕业后就再也见不到了。最近有个朋友要去美国了，走之前我们大聚餐了一次，之后我也搬了新家。接下来希望大家一切都顺利吧。